急妈妈给我付这么多小鸡啊？哎呀，长得真不错啊，能不能给我一只啊？说长话呢，离我还得远点。不是我说，这一只我要定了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要干什么，你给我离我孩子远点啊！你给我离远点！我警告你啊，你不许打我孩子主意。来硬的不行，看来只能来软的了。那个大妹子，你别误会，我没有恶意，我就想跟孩子玩会儿。听说大妹子喜欢打麻将，我家有副新麻将，有空到我家玩去啊。你看我有点困了，我就先回去了啊。哈哈哈！终于把你弄来了。哎呀，老头子，你快出来！老头子，你快出来呀！狗剩子把咱们孩子偷走了，你快点出来呀！好他个狗剩子，你摊上事了！老婆，你看好，我穿上战甲去会会他。这是厕所里打洞洞，你找死你！看我今天不活劈了他！小狗崽子，你挺嚣张，你可认得我手中这把剑？信不信我三招之内取而手机？那个好汉饶命，好汉饶命啊！我愿意当保姆赎罪。算你失去。小东西，你快点长大吧。我这保姆当到啥时候是个头啊？太累了。大妹子来了，大妹子来了，套什么近乎？好好看孩子。哎呦我的妈！